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我起来的有点晚了，昨天那些朋友走了呀，车不见了，溜一圈出来。昨天饭也没做完，就扔到这儿了。我这小炉子也没收，今天得把菜炒了。看我的炉灶点了，我怕搞跑了，把那绳拴上了。这个炉子火力很猛，超级猛，我都不敢放大火。房间里的水先挪到外边来了，都告诉我说不适于放室内。拿出来了，水管也拿出来了，水还没接呢，今天要接水了。我老妈去哪儿了？老太太去哪里了？哎呀，好舒服呀，听听鸟叫。我眼前的这个是泳池，也是个鸟语花香的地方。爷，我看你老板娘，我刚才起来了，我起太晚了。他们那个对，把你吵到了啊。他们我刚刚不想问你走这么早就走了呀？因为他们有的想回去，然后我们白所是舍不得走，然后后来他是也有事情，他就先走没事。那我这两天不走，不行，他一想看再来吗？他说他还会来，是不是？他不是还要拖吗？他说他还会来。我就想着这个事儿嘛，昨天晚上说好的吗？我把你吵到了。没有，我在这收拾房，完了我就看到你了，我就开门，我说我们昨天也在里面聊天泡茶，然后弄得是不是挺晚啊？很晚，然后我们他们要休息了，看你灯还亮着。是，看你可能还在忙。我可能昨天得几点啊？1点多。对，我看你还在忙，我们就说你早上肯定是起不来。对，昨天太晚睡了，起不来。然后我这几天也挺辛苦的。对，就是老缺觉。你蹭呗，你上那儿蹭。我才找到你这个，哎，你起来吃饭吧。你先过去吃饭，我们一起过去吃饭呢。我出来有点晚了呀，都9点50了。有什么我们吃什么，不着急。反正我一会儿我寻我自己在这弄点吃得了，我要喝咖啡。有现成的。是吗？现成你那也行。自己再弄完再洗。我再弄也行，我回来行。对呀，我们就过去边吃边聊呗。那不换了衣服，穿着睡衣去。你真不给面子，来。昨天我们没给他吃海鲜呢，没给吃海鲜。哇，来，他这边天天有人喂他吃海鲜。今天我知道你叫什么了，芝麻，来。这个蛋黄不吃了吧？先不吃了，不用，你一会儿放到我自己来拿。没事，我把这蛋黄给咪咪啊，给咪咪吃，来咪咪，你跟我讲哪天给这些个那个粉丝这些朋友讲故事，讲这只猫的故事，怎么样称王的啊？开始我嘴巴叼了，在这里可有福了哈。开始的时候我那天看到吧，我就看着它眼睛是有问题的，那后来我发现它那个尾巴也是折的，也是折的。是。给老太太拿一个盘子。煎鱼，哎，真好啊！可算有这个条件，能在户外起锅烧油了。那个早上起来，我厦门朋友我的姐姐回去了，因为老板娘有一帮朋友昨天不是来吗？今天正好回厦门，她跟着他们车就回去了。可能过几天我要是不走的话，还会过来玩。她这几天可能回去有工作，有一些事情要办。一大早就走了，我都没起来他就走了，给我妈送盘子去，真好啊！这地儿可以多待几天。今天阳光明媚的，
我妈一早就泡了一遍温泉了。我说你下午什么时候3、4点再去泡一次，太好了。上来吧，不用脱也行。要。这个是胶囊咖啡。你就把这个打开，放了一个。放了一个，这个有个开关。先把这个开开，完了他用这个调。你用哪个模式？有美式啊，这是最少的。我一般用中间量，这是最多的。这个量打的可能得有1杯吧。就这2种模式，我就这么用。要美式那个是最少，这个刚才我已经放了一个了。摁一下就完事了。就扔进去这边。那个胶囊。一会儿我还得给你再演示一遍。我刚才先放了一个了。你家里用一个，或者是你办公室哪用的这个小型的，特方便。对，这太方便了。咖啡吧，它没有问题，这是好咖啡。但是它就是这种胶囊性质的，不是现磨的那种。这个东西就是方便。快捷。这个很好。然后水箱就在后面。对。因为我就是给他理解就是傻瓜版的。特别省心。这杯就行了，需要加奶吗？一会儿。可以不需要，我先。你不需要加奶啊？没有，我先尝一下这个。那糖你需要加吗？我先喝一下黑咖啡。行。黑的我先喝。你这样的你先对，那样那就是纯的了，一点都没有。你看它这个奶，你能看出来上面油脂还是不错的。对，很好。这个我看你店里有，这个机子。对，我上了一个，你去看一看。我去看一下那个。这个就是这样。放的时候吧，就把它打开。我看你全程操作。对，打开以后，上次那个就漏下去了。这个是装垃圾的，在这里。就放在这里了。这个到时候你买了就可以倒就行了。整个塞进去的。对，就不用管。要不说特别傻瓜吗？就往里一放，这个东西从前自己就，它这一扣，它就是操作里边，就把那前面可能给你打开了。这样的话，我刚才都没动，我还接着就是摁它，就还是这样的。来了一会儿用这边打奶泡。然后那个它就掉下来了。对，你开这个它就掉，不开这个它不掉。很香啊。很细，很香，很细。油脂也挺多。我这个咖啡这个胶囊吧也是有选择性的。我就买这个，它是星巴克的嘛。它有好多那个口味的。后来一开始我喝了几个，我就觉得这个是比较浓香的。我就后来就单独买这个，就买这一种。我女儿爱喝咖啡。他天天都要喝，就是不多量少喝没关系。户外烹饪，老妈亲自上阵。看看，我这里没放油，稍微放一点点，看看试试。没事。少放一点就行，不你试一试。反正我是用这么长时间，我就觉得这个东西。我这个锅它是不崩油的。你用过，你可能知道。为什么我不在房车里弄？我就嫌它味道太大了。这个鱼腥死，特别腥，特别腥。我这鱼都放里了，放不下。都放里，肯定放那样事。煎完了，咱们中午就焖一下，要不什么时候吃焖一下就行了。先把它煎熟了，是不是？今天中午挺好。今天中午吃。多好。我跟那个老板娘说一声，就不去他那吃。是啊，就不去吃。一会儿你把这个做完了，我还那锅牛肉还没炖呢，我得把牛肉也得炖出来啊。不，它不长，它就不翻呢。你看看它翻那个糊没糊，有没有？没有哈。没有。你看看一点烟也不冒，你看我这个哪有烟啊？煎鱼都没有烟。滋了香了。我刚才又开大火了，你就稍微那就等一会儿。一点没咋地。一点都不会糊哈。这是我的小桌子，我一直都没用过嘛。一直拉着，今天是头一次拿出来用。有水有电啊，真的就是方便啊。洗衣服呢，洗衣机开始用了。九松园老板真的特别好，特别贴心。我早上吃的晚，但是人家到中餐了，我说我不吃了。妈，你来看看人家。这个桶不要了，先放着吧。拔跑。那老板给送来的，特别贴心，一碗。我们昨天就喝的这个汤说好喝，今天给送了一大碗，直接送到我房车里了。哎呀，真是的。所以这个地方待着特别舒心啊。
而且有水有电。来吧，这一大碗汤啊，咱不吃饭了，喝点汤吧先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要不都凉了，现在正好是还挺热的。就是。喝点，来一碗。我给你拿了碗勺，你拿这个大勺盛。你不吃饭，喝点汤行。好。哎呀妈，有了！哎呀妈，还有牛肉呢！哎呀，我天！你就多弄点汤，吃点萝卜。就是。这个就真的不用吃主食，你就喝这个就行。吃吧，吃萝卜没有问题，你就吃吧。对呀，萝卜汤都没问题，多好。这里怎么没点葱花呢？绿娃娃有。你要求还怪高的还。有葱花吗？我就觉得就这个汤清清淡淡的，哎呀，反正他家这个汤我是非常喜欢喝。是不是好喝哈？真的好喝。